老叔，这颗是不是？不是，哦，是，点景面，不是也得是哦，那这个就不是了。是，这是啊，那他俩咋不一样呢？看看这回一样不一样？啊，这个老了点就是。哎呀，这颗大呀！啊，那玩意儿吃完准得躺板，我瞅那样，带那毒性大。这是一个树洞啊！真嘚儿啊！喝水去啊！这回领你去指引山泉水。现在啊，一提哪有水啊，都有劲儿了。雷击木啊！这是雷击木，这玩意儿不可能这里有烧荒的，就是雷劈着了。这边，完了，够了，够了。哈哈哈哈哈！这灵芝好不好？这马蹄灵芝，又发现啥了？你看看吧。得了，这小红花。啊，松塔。嗯，这有松塔吗？松果，能吃现在都。你看，快给他一个，你碎嘎给人尝尝。嗯，不是，不是，对，对，我好像啃松树皮了，不知不怪啊。这玩意儿真甜滋儿的，真甜。再给他整一个。老叔，你尝尝。这玩意不多，给小孩吃。哎呦我去！哎呦妈呀！我这一棵树上都是啊！啊，那边好。哎呀妈呀，有点密集恐惧症了都，家跟攀岩的是那个脚蹬子似的。转反了啊！晃啊！啊！来，儿子，来给它薅起来，来薅起来。你不是你踩着树干能薅起来吗？你把脚踩地，别踩树干，要不薅不起来。手脚离地吧。手脚离地。手脚离地，病毒关闭。来，1、2、3，哎呦妈！哎呦妈！漫山遍野的小黄花，老叔啊，你家的？你这往这一躺着，左右周围一圈小黄花，真吓人呐！啥玩意儿？哎呀妈呀，这词儿真坏，戴个面具还。你睁眼睛了吗？啊！挺像啊，像啥也不知道，但挺像啊，挺像那啥是吧？耳朵、眼睛、鼻子、嘴，这点啊，鼻子这还有个痦子，鹰钩鼻，挺有意境。走吧，回去吃饭去吧。走吧。现在配的有多好看，倒的时候就有多难看。年轻不觉咋地儿，等你到老了的。鞋合不合脚，脚鞋知道。到。这可以。哎，可是不少了，哎呀！今天都是老双亲呢。呐，都是。王老师整出啥来了？想要啥？验货。想要啥？能看出啥？这挺杂呀，这是。有大叶芹、火腿、火腿、大叶芹、水蕨菜、水蕨菜、叶、
豆芽叶子。你这那是啥呀？这是？那咋卖呢？那不叫猪爪子了，螃蟹。螃蟹。要是给薅去了，我捡猪腿。整个猪肉棒子。这是地上，这涮盐的地。来小豆饼。